帮我们说明一下吗？戴着口罩及鸭舌帽，艺人王伯杰深夜走出地检署，为自己的酒驾行为双手合十道歉。真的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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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抱歉，就是我实在是没有想到，原来前一晚的酒精可以到隔天的下午，竟然还可以测出来这么多。还原整起案件，18号下午3点多，王伯杰开着绿色轿车右转直行，但开到下一个路口，悲剧发生。行车记录器拍下，当时游览车正要转弯，王伯杰停下等待，没想到还是发生擦撞。这一撞不止导致王伯杰爱车左前方板金纤维变形出现刮痕，他更被测出酒测值达0.44，事后也被送上警车，移送到士林地检署侦办，讯后被依50000元交保。因为我去球赛嘛，然后回来吃个宵夜，其实12点左右我们就回家了，所以早上起床我也是就是睡得很好，然后精神状态都很好，所以我没有意识到真的是隔了这么十几个小时，我里面还有那个酒精成分。原来17号晚间，王伯杰才和女友谢欣颖以及艺人李毅、露露、王阳明等人一起到新庄看 PL 区冠军赛，替新北国王队加油。当下还有发现实动态欢庆球队拿下胜利，没想到隔天却穿着同一件上衣遭逮。尽管王伯杰不断强调，真的不知道酒精会残留这么久，甚至酒测时他还吹超大力，但事件曝光后，仍有大批网友涌进脸书怒轰，要他退出演艺圈。另外，他的女友谢欣颖恐怕也将连带受罚。虽然酒驾的是王伯杰，但是呢，车辆的所有权人是谢欣颖。如果谢欣颖明知道王伯杰是酒驾，还允许他酒驾的话，是可能被罚3万以上、20万元以下的罚锾，并且还可以吊扣他的驾照2年。身为公众人物，做了最坏示范，王伯杰不止自毁前程，还害得自己一夕之间丢了好几个代言，甚至就连台北电影节也取消他颁奖人的资格。这回心存侥幸，宿醉开车上路，代价实在不小。三十万正强在新义台北采访报道。